该这样讲啊，哈，其实我本身在很多大学我都上过课哈。那其实教育是这样子哈，我觉得什么叫教育？我们就是要带给知识，然后授业解惑之外，我觉得要给我们的学员，这个学员可以小从大一进来，可以我们最老到那个年纪长到，比如说快60岁，我觉得他们为什么要来学，就是有不足，有不足。那他才要到我们的 program 来，但是我们如何他的信心的建立非常重要，这跟年龄跟经历都没有关系。纵使他这个人做了财务，做了30年，但是他一碰到一些资讯系统、一些这些概念，他就会不知所措。所以说，一样的，我们要建立他的信心。那当然了，那我非常欢迎在各行各业，那只要你认为你非常具有竞争力。你有非常强的学习欲望，你认为你自己非常优秀，都非常欢迎你们来报考。好，那因为我们已经开放年笔试了，所以我已经不在乎你的 background 是什么了。那现在你可以看企业经营的理念，慢慢移植到政府，慢慢移植到学校，每一个单位，甚至到红十字会这种组织，都要追求卓越。那所以说。这个藩篱打破了，我这个时候就不会 care 说 ，OK， 你的背景是怎么样啊？那只是你要非常的清楚你的 core competence， 你内在的竞争力，你阐述出来，你的能力在哪里，什么地方进，你为什么要进来学习？这个 EMBA program 告诉我们你即将怎么规划。我觉得提供一个非常有力的一个说服的 statement 啊，我觉得在他口试的时候都是一个很大的加分。年笔试感觉第一个大部分的人或其他，我也听过其他学校的执行长，哎呀，扩大生源啦，这来报考的人多啦，我的录取率就会比较小啊，数字比较好看。我倒不这样看哦，我倒不这样看，因为我一直认定 EMBA 的教育就是一个非常开放性的教育。假如说我今天定了笔试，基本上。是不是只有一些固定的族群，它占有优势，它就大部分就会往这边跑。那剩下的有一些比较非主流、非本科的这些人，比如说生技、医疗，我甚至我希望医院的这个主治医师或者是主任来念，为什么？他已经升到了这个主任，比如说胸腔科的主任或者。他所要做的不再只是医疗的诊断了，他还要做管理，他还要看得懂财务报表，对不对？成本分析，我如何做，我让我的这个财务能 balance。OK， 他看的东西不一样了，所以说我希望这样的人也能进到我们的这个学校来。我觉得一起成长。我觉得他这些医学知识也可以带给他的同侪更多的发想跟更多的启发。所以说我从这边来看，我觉得这个免笔试是一个非常对的一个想法，来自不同业界、来自不同组织、不同单位、不同职业人都能来参与。我觉得这是我从这个地方来思考，而不是说这跟这个报名率、这跟录取率，我觉得完全没关系。我应该这样讲哈，所以说当然了，那个。主流，比如说一看到3个 program， 一个是经营管理，就是一般企业管理；另外一个是工业工程与管理啊，另外一个是资讯管理。所以说，你可以发现这3种人，基本上在每一个企业，只要教具规模都有。哦，你这个有人事、有财务、有会计啊，那你中间一定会有 MIS 的人，所以资管。所有的工业工程就做合理化，做这个改善或者做 planning， 都有这样的人啊，做专案管理、做工业工程。所以说，这些人最主要是大众。那当然了，那我希望这样的一个带动，还是回到我刚刚所提的，我希望一些就是以前没有看到的这些族群都给我出现啊。那我为什么要这样想呢？就是说。这些人的加入，除了对于这个同侪之间的一个化学，这个反应的激化之外，对老师是一个很好的。突然他提出一个观点，是老师这一辈子没听过的。这个时候老师要怎么去反应？老师怎么样去用
他自己的经历跟学历，这个时候来加入这个团队，加入这个讨论，我觉得这个是另外一个 chemistry， 另外一个化学作用，所以说我再回到我刚刚讲的，这个回流教育，老师只占一半，还有另外一半来自成员，来自社会不同的专业经理人。OK， 这个对组织都是好事。以前企业追求卓越，你可以发现学校现在也定 KPI 了。这个大家都认同。那只是说大家操作的方式，有人是比较过火，有些人是还是循规蹈矩。所以说这个东西，这个方向是对的。那老师教育，那一定还是要被评估。那这个东西如何教授，能让学员们认为来这边有学到东西？我觉得这一些挑战，我觉得这些都是每个老师将来一定要面对到。你也知道，现在瞬息万变，很多的知识都是迅速在2-3年又变成另外一个学理出来。你怎么可能想？那其实现在8年级的 Y 世代在创业，像那个匹克邦等等，那所以很多的创业形态都是我们当初老师在念书的时候，那时候当时并不存在。第一个，我们的上课那我觉得我们用一句英文来讲叫 privilege privilege 就是说它是一个专有的尊贵，就是它这个专有特享。我们也不会让太多人，就我们不允许外面人来旁听这样的一个课程，纵使是请大师来演讲那我们就保持非常小班的一个字，不会超过40人，绝对不会超过40人那我们整个企业的这个专访对不起，我们的企业参访除了国内，我们还有到国外去，到大概每年的暑假的时候，我们会安排一次，无论到中国大陆、日本可能到泰国、韩国，事实上就看看我们当时所定的主题是什么那再回到说给他们的这些资源，当然我们提供很多不同的活动。那这个活动大家看起来，这个活动好像跟教学没什么关系。No， 我采不同的看法那现在北科大就是担任北部4校这个国立大学之类的4校高尔夫球联谊赛的一个成员那我觉得成立这样子一个联盟，然后这4个学校轮流主办，你可以发现，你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企业的专案来办。我怎么去 organize 我不同班级的人？我如何去有receptionist？ 我如何有一些 operation？ 我如何集合大家的能力把这个活动办好？怎么联络？那大家共同去承受跟享受这个最后最甜美的果实。我觉得这都是一个很好的训练所以说我是把它当做一个专案来看。那我们当然还有很多像我们也会参与台湾大学主办的这个 EMBA 路跑甚至将来我们还考虑有自行车啦，现在或者是横渡日月潭，类似这样的一个活动我觉得要慢慢的开办。那也除了他们来念书有非常活力之外，那经由这些活动的参与，那增加自己的人脉这是我们最主要的。